再来一个。人已经2碗了。还饿。面没有了。那行吧，说正事儿。你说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你就是办法呀。他一见我就翻脸，那跟你能好好谈，说明你比我有用啊。合着您就是把我推出去当枪使啊？再怎么说，我社会经验比你丰富，你呢就是要在实践中寻找真理。我不要寻找真理，我就要寻找丹姐。您跟丹姐是好朋友，好的雨轩就是死乞白赖，非要见丹姐一面。你说我怎么办？你帮我得找到她。他为什么把郝泽宇转给我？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就算能找得到他，我能去找吗？那怎么办啊？我今天已经在他们家门口蹲1天了，我所有招都使完了，就逼出这么一个要求。你是福子，你不是福尔摩斯。北京城这么大，找人那么好找啊？那万一他们俩真有缘分呢？我真的不知道丹姐在哪儿，我也问过牛妈了，她也不知道。合伙蒙我是不是？不是，何必蒙你呢？那牛妈一心把你合同买过来，还指望着你给她赚钱呢，是不是？你要是想找丹姐，我愿意陪你找，就算把北京城翻过来，我也陪着。你想想，她有没有什么7大姑8大姨之类的？我们往这个思路想想，看看有没有你认识的人。她有个女儿，叫任佳佳，在哪儿呢？这点儿需要上学呢。那走啊，赶紧啊，找她去。找她？走。你干嘛呢？不是，我看这女孩怎么像佳佳呢？就是她，快追！哎，戴哪套了？给我站住！你可以，你现在，你才多大你就学会逃课了你？你管我干嘛呀？我妈都不管我，你管得着吗？别给我废话，把东西放下，带我见你妈去。别跟我提我妈，她对你比对我亲。我管不了你了，是不是？给我拿出来！你干嘛？来，跟姐姐走啊，没你事儿啊。来，就这，一起结。多少钱？一共15元。你又是哪棵葱啊？我也不知道我是哪棵葱，但我挺喜欢你这个怼天怼地的性格。好，欢迎大家光临。走。我跟你说啊，以后啊，你要记好自己这个时间，最好呢再带上一条备用的裤子。哎，直接给你。废话真多。还不要？我像你这个年纪的时候啊，我倒希望有个人在我身边叨叨呢。你妈也不管你啊？我妈在我很早的时候就去世了。巧了，合着咱仨都没妈。哪有这么咒自己妈的？她又不管我，有妈跟没妈有什么区别？那郝泽宇他妈呢？不知道，那时候死了吧？不然也不会霸着我妈呀。郝泽宇找我妈干嘛？我妈拿他跟亲生儿子似的，他还能失联了呀？他不就是那个神经病性格吗？有可能有误会吧？你才神经病呢！哟，还不能说，看来你俩关系挺好的。那你刚才啊，他好不好只能我说，轮不到你。行，
你最近一次跟姨妈联系是什么时候啊？最近，多近啊？我上回见她得半年前了吧？上回跟她通电话都得有3、4个月了。你平时不给她打电话啊？我凭什么给她打电话呀？她是我妈，我是她女儿，她不管我，我还贱不嗖嗖的上赶着呀？跟人好好说话啊！你给我坐这儿。我也挺长时间没见到她了。咱先不聊你妈的事儿了，你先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逃课？我那不是逃课，我是出来买东西。你那是买东西吗？那就买吗？啊？我是想先拿一包，等我有钱了再给人家还回去。不是，你爱信不信？哎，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拿着。我不要。你不是说我天天压榨你妈吗？我告诉你，这些钱就是从你妈那儿压榨出来的，不拿白不拿啊！反正是我妈的钱，凭什么便宜你？我告诉你，赶紧回学校啊！再让我知道你逃课，我替你妈把你腿打断了！不听话。那什么，借我点钱啊？啊什么？你看我像有钱的吗？我没钱了，我把我钱都给他了，我就1分钱都没有了。你不能让我腿回去吧？你先给我拿50，你给我写在小本上不完了吗？还60。你趁我打劫是吧？那你腿吧。啊，行，60，那么抠啊！快点！你看你那撒钱的样，跟银行家似的，以后多多益善啊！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你快！等会儿，这样吧，你借我50，我还你100，你再带我见见牛美丽去。你今天干嘛？那佳佳这条线断了，这是我知道她唯一的亲人，对吧？那剩下的牛美丽跟丹姐交接我合同，万一她要是知道什么呢？哎，算了，本来我是想着吧，如果我能找到她了，是吧？我就能带着你们早点发家致富了。我看你这样，我看你也不情愿，不情愿再各回各家吗？别，我带你去，他是你的经纪人，你迟早都要见的。但我警告你啊，你千万别像上次那样乱来，知道不？人年纪大了，这真受不起这种惊吓。废话，别吓着，真是。哎，这什么地方啊？啊？你们老板请我吃饭是吗？我告诉你们，没工夫跟你们边吃边说。没有人跟你边吃边说，这是办公室，老板办公室，来走啊。办公室。办公室，请进。挂着羊头卖狗肉，你一定特别好奇，我为什么要把办公室放在这儿？我们都是搞艺术的，你看看我这儿，现代的、后现代的、巴洛克风的，简直是畅游。你赶快告诉我丹姐在哪儿？我要是能找到童丹呢，你进门的时候你就能看见呀，她被绑在那儿。福子都跟我说了，可是我们啊谁都联系不上他。你要吃饭，我们也要吃饭，我们不能为了找一个人把饭碗都撂一边儿，对吧？福子，18岁那年呢，你参加了选秀。藤丹啊，是在一家牛肉面店发现的，说是报名能送一箱饮料，你才填写的报名表。因为你爸是个话剧演员，你从小耳濡目染，再加上有点天赋，你一路进了全国10强。但是你家那些事儿就被爆出来了。你妈从小就离开你，是你爸一个人辛苦把你拉扯的，他身体又不好。那年夏天的晚上，很多人都流下了眼泪。比赛结束了，你也拿到了一个还算可以的名次。你当时的理想就是想跟你爸一样，当个专业的好演员。藤丹也辞了职，带你到北京来找演戏的机会。选秀节目年年都有，可是谁还能记得去年台上那个小男孩？之后你就开始拍戏，
一路呢从配角演到了特约，越混越差，只能接一些乱七八糟的工作，活的呀还不如不来北京。滕丹不联系你，也不联系我，自然有他的理由。做人嘛，不用凡事都搞那么清楚。前面的路还很长，不能被一件事情给困住。那你为什么还要牵我呀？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10年前，我给你投了票。我知道我可能有点难为你们了，实在找不着他的话，就算了。其实，牛妈说的对，有些事儿没必要问那么清楚。何况你跟丹姐都10年了，你得相信她。我当然相信他了。其实我刚开始拼命找他吧，我就是担心他出什么事儿。但是看到你们这一个个气定神闲的，其实我也就放心了。我知道他肯定是平安的，也没别的，想再见他一面，就是想再好好跟他告个别。我明白。走了。怎么样？今天的表现是不是可圈可点？得亏滕丹愿意跟我倒整那郝泽宇那些事儿，要不然今儿还真糊弄不过去。你这糊弄的目的是什么呀？我让他早点开始干活呀！他要再这么消沉下去，他人就废了。我给他接了一狗粮广告，后天就试镜。这是个公益广告，虽然钱少，但事儿好啊！哎，这事你催着点啊，后天下午6点，千万别迟到了。牛妈，这事儿我干不了，你请告明白。福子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今天的你我能不能不要重复昨天的故事？这跟昨天的事儿不一样。我看他那样，我心里难受，我干不了。你说你就这点出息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这你就承受不了了？但凡有点血性、有点人情味的人都受不了，好吗？人家并肩作战了10年，那说忘就忘，这样的人你敢要吗？那换句话说，如果有一天我走了，不见了，你不找我啊？不找。你要走，你肯定有你的理由。我成全你，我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我成全了你的碧海蓝天，我有错吗？你能不能别再拽歌词儿了？你这个开 KTV 犯下老毛病，特别烦人。我觉得，要么就是让他们见上一面，要么我就不干了，因为我觉得总应该让他们好好告别。福总，我答应过滕丹，到他死我都会替他守住这个秘密。郝泽宇要找，你就让他自己去找。只有他自己找着了，这一面见的呀，才有意义。那你为什么还要牵我呀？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前面的路还很长，不能被一件事情给困住。牛妈说的对，有
些事儿没必要问那么清楚。你跟丹姐都10年了，你得相信她。郝泽宇，快递。快递。郝泽宇，你的快递。郝泽宇是吧？你的快递。对啊。喂，你刚才来我家一趟，大哥，星期天也不能睡懒觉啊。你少给我废话啊！我给你1个小时，你要晚1分钟，马上给牛美丽解约。打这个电话，跟他说他有一个快递，问问他在哪儿。怎么着，兼职啊？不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把我骗过来，然后再让我装快递给人打电话，是这意思吗？你怎么废话那么多呀？你现在是我的助理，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，好吗？那助理也有底线呀，对吧？你天冷了，我给你加衣服；你这下雨了，我给你撑伞。那这快递是怎么回事？你得跟我说清楚吧。一个没有打开的快递，对于女人来说就是一个潘多拉宝盒。饭可以不吃，但是快递绝对不能不拆。对了，我的号他知道，所以还得用你的电话打。我觉得你有点幼稚。你觉得丹姐现在还有心情网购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看，牛妈和你她都不联系了，她肯定跟全世界都不联系了。不是，那关键是我现在没有别的办法呀。我现在想出来这个办法，我就得试试，那万一成了呢？明天有一个狗粮广告，要试镜，我不去。不去是吧？啊，不去我就不打了。哎，你生活大姐是不是？生活大姐，还有之前你欠我的100块钱，我也给算上。不是，咱能不能先把这电话打了，然后咱再说那广告的事儿，行吗？你这屋真乱，你怎么住下去的呢？好，你打了，打通了，我就去。什么叫只要我打通了你就去啊？这通不通关我什么事儿啊？好，来，不管通不通，我都去，好吗？打吧。张姐最近还挺忙的，你能不能带带我拍拍戏呀？气色也挺好的。对不起啊。喂，滕小姐吗？我是闪送，有一个件儿寄到您家，但是家里没有人签收。哦，我搬家了。哪儿来的闪送啊？寄件人他没有把那个地址留下来。但是如果您告诉我您现在的地址，我可以给您送过去。因为如果我们当天不派送完的话，可能会被扣钱。我现在不在家呢。没关系，只要您在北京，我都能给您送过去。行，我马上把那个我在的地方我发地址给你啊。谢谢。地址发我。骗人了。我自己就行了，你回去吧。不是，你现在属于公司资产，我得跟着你。还有，我看你，有时候穿正装，穿个毛线衣就不太好。真是。
你好，请出示一下邀请函。认识我吗？我是演员，你没看过那个什么戏啊？哦，是不是？我是刘德华。能不能自重一点啊？有志趣，懂吗？不是说了吗？快递到了，头单下来取快递，行吗？你知道人跟动物的区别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就是人呐会利用工具，你现在就是我的工具，去搞定他。想反驳是不是？你的手机钱不想要了吗？啊，狗粮广告不想拍了吗？你回去你怎么跟牛美妮交代啊？怎么交代？什么没有？你去不去？去不去？去不去？去。你猜猜我是谁？你猜我是谁啊？你是谁呀？还真不知道你是谁。赶紧猜！别闹，工作。你猜一下，哎，你认识我吗？我也不认识你啊。好，马上来。最近看得到好吗？行啊，到时候再看吧，把资料什么的传给我看一下。在这儿等我。发给我看，好吗？能帮忙的，一定能帮忙。今年北京挺暖和的，没那么冷，跟10年前差不多。每年都这样。最近我老睡不着，一躺在床上，就老能想到刚来北京那会儿。觉得自己那时候跟个刺猬似的，什么也做不好，也就你。今晚到这儿来的人都是奔着明天去的，不说过去。你怎么找来这儿的？本来我觉着咱俩还是不用见面的好。那既然你找到了，说吧。想干嘛？是不是想来问我为什么转你的约？我什么时候做错了，惹你生气了？如果我哪儿做错了，你告诉我，我改行吗？郝泽宇，我过了生气的年纪了。当年赌气待你，花了那么多的时间在你身上，我要止损。因为你成不了好演员，吃不了苦，经不起挫折，就是个温室里的花朵。你这样的，怎么把自己打磨成一个好演员？我再也不想为过去的错误买单了。这么多年，我没成为一个大经纪人，就是因为你。你想改，好啊，改得彻底些。
转行，踏踏实实找份工作，结婚生子吧。我求你了，我求你，咱们能不能不这样啊？你是想要钱是吧？我可以把转约的钱转给你，都不用转你账号。钱少到呀，直接微信转就行，要不要？这件毛衣，这毛衣是你10年前送我的，到今天我还留着。我知道你对我好，我也把你当成妈是吧？郝泽宇啊，你不是在找经纪人，你想喝奶，在找妈呢。我不是你妈，你也别跟我谈什么10年前的事情，人家都是往前走的，就你老是停留在过去，不愿长大。你越是这样，越让我后悔当年瞎了眼，招惹你。我一定让你后悔。你闹够了没有啊？我告诉你，我把你转给牛美丽，是我对你最后的仁慈。你想好好干就好好干，你不想干你就继续混你的日子。好和坏跟我都没有任何关系了，知不知道？你别在这儿丢人现眼的了，走吧。走啊！别他妈跟着我！散了吧，大家，没事了，回去玩吧。散了，散了，散了，散了。他就是想跟你好好再见一下，你干嘛非要这样呢？福子啊，以前常听牛美丽说起过你的，说你是个特别靠得住的孩子。我把郝泽宇交给你们，挺放心的。娟姐，你可以不告诉他事情，但是他只是想跟你告个别，你没有必要这么伤他。福子，成年人道别有很多种方式，我们无法判断哪一种是最好的。可是对郝泽宇，也许这种是最合适的。可是你在他心里很重要，我和尤美丽会好好照顾他。可是他心里的病，我治不了。治不了就不治，别是鼓劲儿，会更加努力生活。福子儿，郝泽宇的梦想是当个好演员。你们都是善良正直的人，你们是一类人。在我看来，你们一定能走得很长远。
里边吗？何泽宇，你要在里面有吱个声儿。我知道你心里难受，可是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滚蛋！不是，你跟他都10年了，他说哪句话是真的，哪句话是假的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？你说话呀！来，你告诉我，他哪句是真的，哪句是假的？那，说不定他有他的苦衷啊。谁没苦衷啊？我没有苦衷吗？你有什么资格在这教训我？你谁啊？是，我谁都不是。我萍水相逢，我屁颠屁颠来给你当老妈子，帮你找丹姐，我都是为了牛妈。你不想见到我，我也不想见到你。再见。哦，我顺便说一声啊，你浑身都是刺儿，伤害的只有身边的人，你把他们越推越远，最后就剩你自个儿。我乐意，滚蛋！全都给我滚蛋！还能睡得着呢，心怎么那么大呀？人生就是吃喝拉撒睡，我妈把手一甩，责任都担我身上了。我拿着4000块，冒着风险干着杀人放火的事儿，我还得跟那小子吵架，我再睡不着，我图什么呀？那你打算怎么办？能怎么办啊？不是说我不想干，是我真没办法了。像你这个段位的助理呢，非常好找，但是你要不把郝泽宇拉回来，你想我牛妈怎么办吗？我就是一超市的促销员，我以前遇到的最大的问题就是如何在1礼拜内把最多的坚果给卖出去，我就这么大能耐。真想回超市啊？启程啊！胡子，饭做好了，吃完赶紧给人上班去。今儿这几天自个儿数着点儿。知道了。哎，出车出车。老妈，这就是全部的过程了，我已经尽力了。您现在呢，可能是我最后的底牌，要不然，您亲自出马，试着去跟他聊聊吧。我跟他聊，我以什么身份跟他聊？经纪人，他又不认我。再说了，经纪人现在对他来说，那是敏感词汇。不是，那至少您跟丹姐是好朋友，这关系近了一层啊。他
程丹都把他说成那样了，那他们应该就是敌人，敌人的朋友那也是敌人。不是，那你说怎么办？我能想的辙我都想完了。我从小就在这个胡同里长大的，我能耐就这么点儿，我也没见过这么大场面。别再难为我了。福子，你看，妈，牛妈这条围巾好看吗？挺好看的。哦，牛妈这辈子呀，不谈别的，就谈个好看。你要不去，我就做个吊床，我睡这儿。你等，好，我去，我现在就去找那小子，行吗？啊，走，下来，赶紧的。早说嘛！郝子宇，我知道你在家，你给我装孙子，你出来！郝子宇，郝泽宇，我是你的福子姐姐，我们俩出来聊聊呗，啊，小宝贝儿。郝泽宇，你出来！你是什么男人啊？你当我放屁呢？啊！丹姐给你找着了，我钱你还不还了？你工作还干不干了？给我出来！快点！要不然报警了！好难看！报警了！出来！神经病！昨儿不是挺潇洒的吗？今天怎么还好意思舔着脸回来啊？你还知道借酒消愁呢？看来你没有要死的意思哈。那行，让回去。别动我啊！我告诉你，我不干了。你也麻着赶快走，以后也别再来了。你不干这个，你干嘛？你管我干什么呢？咱俩熟吗？郝泽宇，不管我对你的关心是真还是假，你都不应该对关心你的人这样子吧？你当我是狗屁吗？我一遍一遍在那敲门。哎，你还真说对了，我就是狗屁，您是圣母，行吗？赶快走啊！再见，不送。郝泽宇，你就没想过丹姐吗？丹姐要是你，会想看到你这个样子吗？你就不能争个气让她看看吗？不能！你俩走不走？不走是吧？好，我走。不是，郝泽宇，不是每个人都有你这样变好的可能性，我就没有，所以我每一个机会我都要抓住。对，我承认我不是关心你，我是关心我自己，我不想在护照超市里面去了。所以我就在这死乞白赖的求你，你懂不懂？你以为我不要脸？你以为我没有自尊心吗？我就是没有能力，所以我一次一次敲你的门。我想着，也许我可以和你一起变好。听没听见我说话？我们都是为了你好。是否已经拥有你离开的出口，变成我的缺口？只有你的迁就能解我的
岔的路口，在下雨的时候，总有人要厮守，还见不得离愁，别和往事战斗。我们不是对手，别和往事战斗。我们不是对手。师傅，师傅天机，当然拉你了吗？那个师傅，我这有急事儿呢，您帮我忙啊！走吧。新鲜了，这街上谁没急事儿啊？不拉，下去。现在是高峰期，没有车，我给你加钱。半个钟头到不了啊？没事，咱马上走就行。谢谢你。系上安全带啊！今儿你碰上我，算你运气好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。